好，同学们好，我们前两堂课呢学习了日处理啊这部分的内容啊。那么我们知道日处理是整个啊这个零件加工过程中间呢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啊，它直接影响到这个零件将来它的使用性能啊，最终我们能够达到的目标啊。那么为了巩固这一部分内容呢，我们今天呢安排了一次课堂讨论啊，是课堂讨论。那么课堂讨论我们曾经在网络课程上呢已经给大家布置了哈。大家现在打开书啊，工程材料习题与辅导的第42页啊，我们看一下啊，今天是进行课堂讨论二，钢的热处理啊，钢的热处理。那么这部分内容呢啊，我们今天呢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呢？是为了消化和巩固啊，我们前面课堂上学习的啊，关于热处理的原理这一部分啊，那么适当的也照顾一下工艺部分啊。那么我们主要是把一些机理性的东西弄清楚啊，弄清楚。啊，这是我们今天一个重点啊，重点啊。那么下面我们是这样的啊，首先我们啊一起来回顾一下啊热处理啊它的这个方面啊这方面内容啊这方面内容。我们知道热处理首先把材料或者一个零件要进行加热啊，然后呢保温，然后再进行冷却啊。那么在加热的时候啊，我们发现呢它的一些零件也。啊，连接点啊都是要进行偏移的啊，我们加热呢都是往上偏啊，比如说大家看到这 A1 这条线啊，通常这个温度啊平衡的时候的温度是727度，那么现在呢它有可能呢啊往上升上去了30度50度等等啊升上，那么这个升上去的偏差它是和啊我们加热速度有关，如果加热速度越快，那么这个偏差量就越高啊越高啊。那么我们看到A3 原来在这儿，那么加热时候呢它可能偏到 AC3 ACCM 那这变成 ACCM ACCM 啊，这我们看到在加热时候啊这个它的一些临界点啊的变化情况。那么当我们一个亚功锡钢啊加热到 AC3 以上的时候，那么它进入了这个区间啊，那么这个区间就是奥氏体啊，奥氏体。但是我用这奥氏体给它冷下来，那个奥氏体就会转变为我们各种各样的组织，那么它跟等温的温度跟它的冷却速度有关啊，有关。那么加热温度在热处理啊这个过程中间啊，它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啊，一个非常重要的参数啊。比如说我们45号钢如果我们加到这个区间啊，那么这是在 AC1 和 AC3 之间，那么这时候它的状态是什么呢？这状态是由两种相组成的，一种是铁塑体相，一种呢是奥塑体相。那在后面的转变过程中间呢，铁塑体它是一种稳定相啊，所以它没有变化，而奥塑体它就会转变为各种各样的组织啊。所以你看，如果我们把这个45号钢加热到奥塑体区和加热到两相区，那么它将来转变以后的组织就会是不一样的啊。所以我们看这个加热温度啊和这个讲的组织转变啊是有非常大的关系。那么这呢已经有同学在课后已经跟老师沟通啊这个，那么我们今天呢正好来进行啊这个讨论。那么对于过功锡钢啊，比如说碳12啊，我们如果加热温度是在 ACCM 以上，那同样它是一个单向的奥氏体区啊，奥氏体。那么这时候冷下来是奥氏体在发生转变啊，转变成各种各样的组织。如果我们加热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我们看到的是啊奥氏体加二次生产体啊，这个地方这二次生产体就没有熔掉的一部分啊。那么在起火的冷却过程中间，奥氏体它要转变为其他的组织，而二次生产体就会保留下来。那么同学们想想，这个二次生产体保留下来对我们将来这个性能有什么影响，是有好的地方还是有坏的地方啊？那么一会儿我们结合讨论课呢啊，再继续来进行讨论啊。这是我们看到加热时候啊，要考虑它的加热温度啊，它的加热温度呢啊，对我们以后的组织转变啊是有非常啊重要的影响的啊。那么我们还学习了啊，刚才过了奥氏体啊冷却时候的转变啊。那这个是我们先介绍的是亚功锡钢啊，过了奥氏体的连续转变啊，连续。比如说我们现在看一下汽轮啊，汽轮它的加热温度现在我们是在 AC3 以上啊，在这个点840度左右，然后呢我们通过控冷进行冷下来，我们会得到一种组织啊。那么这种组织呢我们学过了，就铁塑体加锁丝体组织啊，铁塑体加锁丝体啊。
那注意，现在我们加热温度是在 AC3 以上。那么如果我们加热温度在这个地方呢，760度呢，这是 A 与 A3 之间啊。那这时候大家要注意，组织里边有铁树体啊，有铁树体啊。那么如果我们冷下来呢，这二素体呢还是按照这样的啊规律发生变化，但是这时候呢，它的铁树体量就比较多了啊，比较多。好，这是我们看到的亚功细胞。蝈蝈细胞啊，蝈蝈细胞呢，我们来看一下颅能的情况啊，颅能情况。那我们看现在蝈蝈细胞啊的二素体呢，我们是给它我们把这个缸呢加热到840度到860度啊，这个。那么这是在 ACCM 以上啊，这时候呢，我们看到是一个单向的二素体组织。然后在颅能的时候，它这儿要发生转变，那么我得到一种组织。那么这一种组织呢，希望同学们一会自己来回答啊，回答。那假如我加热温度不是到 ACCM 以上，而是加到 A 和 ACM 之间啊，比如说我们750度或760度这个时候进行加热啊，那这时候大家注意，这个组织里面有二次生产体啊，二次生产体。然后我们再给它用颅冷啊，或者用空冷，或者用油冷啊，或者用水冷冷下来呢，那要注意这个里面有二次生产体啊，二次生产体是一个稳定的组织，所以它从高温一直可以保留到室温。那么二素体是一个不稳定的组织，过了二素体啊，它会发生转变。好，那么下边呢，我们啊就进行讨论啊，大家看到我们这个书上的啊第一个讨论题，现在有纸巾为10毫米的45号缸和碳12缸的试样啊，这小试样啊，十大概我这么个手指头那么粗啊，10毫米。那么为什么需要10毫米呢？表示这个缸呢基本上就脆透了，所以我们把它这个组织看成这个均匀的就可以了啊，不用讨论它的表面组织和心部组织了啊。10毫米是个小试样啊，小试样。那么现在有两种材料，一种是45号缸，一种是碳12。那么我们看到一种亚功细缸，一种呢是蝈蝈细缸啊，蝈蝈细缸。在不同的热处理条件下得到的硬度值，我们已经在表二一里边已经给出了啊。那大家看表二一啊。45号缸加热温度有两个，一个是860度啊，一个是750度啊，两种加热温度啊，两种加热温度。那么大家要注意啊，这个加热温度哎，才会对组织转变的影响啊。冷却的方式有这么几种：炉冷、空冷、油冷、水冷啊。大家看到呢，有4种冷却的啊，这个介质啊，介质啊。回壶温度有3种。对水冷以后的这个样品，我们要进行200度、400度、600度啊，3种不同温度的这个回火。而我们可以看到后面给出来一个硬度值 HRC 啊和 HB 啊 HB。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硬度值啊，硬度值啊。那么下面我们先请一位同学来啊，这个回答第一个问题哈。45号缸通过2种不同温度加热，通过不同的冷却速度啊和不同的回火温度以后，得到的组织是什么？就要填到这个显微组织这一栏里边来啊！现在我们请一位同学来回答一下。好，这位同学来回答。45号缸在860度的那个加热温度下，通过炉冷方式冷却得到的显微组织是铁树体加珠光体，通过空冷方式冷却得到的组织是铁树体加锁室体，通过油冷方式冷却方式得到的显微组织是曲室体加马室体，通过水冷得到的显微组织是马氏体，而在在水冷方式下，通过240度回火得到的那个组织是回火马氏体加残余二氏体，在440度回火温度下，通过水冷方式得到的是回火曲氏体，而在640度回火温度下得到的是回火锁氏体。啊，很好啊，坐下啊，坐下。哎，这位同学回答的非常清楚啊，表述的非常清晰啊，什么材料在什么温度下进行加热啊，然后呢它通过什么样的冷却或什么样的回火，那么我们看到了它的显微组织哈。那么它其中有一个讲到水冷啊以后200度啊回火啊，回火马氏体讲残余二氏体啊，那么这一部分残余二氏体我们一般呢就不表达出来了啊，因为这淬火时候啊它就是回淬火时候就得到马氏体组织，我们少量的残余二氏体啊，这儿我们给它忽略掉了啊，忽略。好，这位同学非常好啊，非常好。那么下面我们请另外一位同学来回答一下：45号缸750度水冷以后，这时候得到的组织啊，请哪位同学来回答一下？
好，这位同学哈。这是五号缸在750度加热温度下，水冷所得显微组织是铁素体加马氏体。嗯，非常好。好，请坐下啊。对了，这时候的组织应该是铁素体加马氏体啊。我们知道45号缸在750度加热的时候，它正好处于两相区啊，两相区。那么这时候它有铁素体加奥氏体，那么在水冷的时候，这个奥氏体很快的它就转变为马氏体了，而铁素体就保留下来，所以这时候的组织就是铁素体加马氏体啊，铁素体。好，这是我们看到的45号缸啊，通过不同热处理过程以后它得到的组织。下面我们请一位啊同学来回答一下，碳12这个缸在750度加热的时候和860度加热的时候，然后通过不同的冷却和回复时的组织啊，请哪位同学？哎，好，这位同学回答。碳十二缸在750度加热温度下，如果是炉冷的话，显微组织是柱光体加深碳体，空冷是左氏体加深碳体，油冷是曲氏体加马氏体加还有一部分残余的奥氏体，水冷是马氏体和残余的奥氏体。如果在200度回火的情况下，那产物是回火马氏体还有曲氏体，回火马氏体还有那个残余奥氏体以及深碳体，在400度回火的情况下是回火的曲氏体加奥氏体还有一部分的深碳体，在600度回火温度下，它的那个显微组织是回火的左氏体还有奥氏体还有深碳体。如果是860度水冷的话，那它的那个产物显微组织应该是马氏体深碳体还有残余的奥氏体。请坐下，我问一下哈，其他的同学您来看看高位这位同学回答的情况怎么样，哪位同学来，你来补充一下，这个话筒请哪位同学，后面哪位同学来。你首先指出它的不足的地方，然后你把正确的回答一下。我认为在水冷情况下回火温度是270度的时候，有回火马氏体、残余奥氏体和深碳体。嗯。然后回火温度是470度的时候，有回火曲氏体和深碳体。嗯。670度的时候是回火锁氏体和深碳体。嗯。然后860度加热温度水冷的时候是马氏体加残余奥氏体。对，好，你刚才你指出他的不足呢，他哪个地儿错了？刚才我不记得他说什么。你不记得他了？好，请坐下，请坐下，好了。哎，这位同学回答正确的了哈。那么刚才前一位同学呢，他回答有两个地儿呢不足哈。一个呢，他就是说水冷400度的时候啊，400度的时候回火曲氏体加上残余奥氏体加上深碳体啊。那么这时候呢，应该400度呢，那个残余奥氏体已经分解掉了啊，没有了啊，没有了。另外呢，我们看到在这个水冷的时候，860度加热水冷的时候，他说是马氏体加二次深碳体加残余奥氏体。那么要注意，加热到860度的时候是单向的奥氏体区啊，很快的用水冷的话呢，二次深碳体是没有吸出来的，那么只是马氏体加残余奥氏体啊，这样子啊。那么希望大家再仔细的看一下书啊，大家说。另外要值得注意的呢，就是我们油冷空冷啊，这些组织的珠光体加深碳体、锁氏体加深碳体，把这个深碳体的啊这个性质要说一下，它是二次深碳体啊，二次深碳体。那我们正确的回答应该是，碳十二缸750度加热在炉冷的情况下，它的组织是珠光体加上二次深碳体，二次深碳体。那么空冷的时候呢，是锁氏体加上二次深碳体，二次深碳体啊。那么在油冷的时候要注意，它这个组织啊组成会比较多，应当是曲氏体加上马氏体加上二次深碳体还要加上残余奥氏体啊，残余奥氏体啊。那么这几部分呢都是有的。水冷的时候组织是马氏体加二次深碳体加残余奥氏体啊，然后200度回火啊，水冷200度回火又是回火马氏体加上二次深碳体再加上残余奥氏体啊，水冷400度回火是回火曲氏体加上二次深碳体，水冷600度回火的时候是
回火所湿体加上二次生产体。那么我们在860度加热水冷的时候呢，组织是马氏体加上残余二氏体。好，这就是我们看到的啊，在不同的这个加热或冷却以及回火温度下，它得到的组织啊，组织。那下面我们来讨论第二问哈，就冷却速度啊对钢的硬度的影响及其原因啊。首先你看一下它有几种冷却方式，炉冷、油冷啊、空冷、油冷、水冷。那么你根据45号钢和根据碳12啊，在这样的一些啊冷却条件下，它得到的硬度值，我们这个表上有，你看一下它的规律是什么啊？你要简单的解释一下这个冷却速度是如何影响啊它的硬度的。好，下面我们请一位同学来回答一下45号钢和碳12啊，在不同的冷却速度下啊，它的硬度值、它的规律以及影响因素。啊，那位同学，好，这位同学来。45号钢，它是那个亚共锡钢，它的那个硬度随冷却速度增大，那个硬度是降低的。那个过共锡钢随着冷却速度增大，速度是那个硬度是逐渐升高，影响钢硬度的主要原因是那个砷碳体的含量，因为那个冷却速度如果那个45号钢冷却速度越快的时候，那个砷碳体的含量砷碳体的含量降低，所以那个它的硬度会降低。你看一下这个表上它的硬度值，冷却速度越快，它的硬度值是怎么变的？哦，冷却速度快了，那个亚共锡钢也是应该也是成正比。成正比？就是那个随着那个冷却速度增大，那个它的硬度值会就升高。对了，啊，这看到我们这是看到它这个实验的值，看到这样的一个规律是吧？那你解释一下45号钢为什么冷却速度越快，啊，从炉冷、空冷、油冷、水冷。这样的一个变化，那么它的硬度值呢是往上升的，从它的组织转变这个角度来进行分析。因为就是45号钢随着冷却速度那个增加的话，它的铁素体项的那个含量会增加，所以导致它的那个减少，然后会导致它的那个硬度增加。这是一个原因啊，速度稍微快一点呢，它铁素体量呢啊就减少了，所以它的硬度会升上。那你看一下这个水冷和其他前面比呢，是什么原因呢？水冷是那个马氏体的含量会增加。对，水冷是得到马氏体组织，对吧？对。那我们看到炉冷、空冷呢，它没有得到马氏体。没有得马氏体。对，马氏体是一种非常硬的这样的一种相啊，所以呢，水冷它的因为它的组织是得到了马氏体，是一种固饱和的固溶体，它的畸变很大，所以它的硬度就很大，固溶强化非常显著，是吧？好，碳十二你也解释一下，你刚才讲到随着冷却速度的增加，那么它的硬度是增加的啊，你也从它的组织这个状态来进行分析。碳十二是过共锡钢，那个它的随就是炉冷、空冷、油冷是随着那个冷却的速度增加的话，它的硬度也是升高的，那个是铁素，这也是那个有这是跟它的冷却速度增大的话，铁三碳的那个含量会相应的降低，那个硬度会升高。但如果是油，如果是等你打断你一下，铁三碳量减少了，硬度会上升，是这样吗？你是铁三碳的量是减少了，所以它的硬度上升吧？是铁三碳的含量升高的话，硬度应该升高。对，应该是砷碳体的量增加的时候它硬度。但是你现在看看这个炉冷和空冷，到底它为什么会空冷的硬度要比炉冷的硬度要高呢？这是什么原因呢？
炉冷和空冷是柱光体的。嗯，你看看它的这个组织上来判别一下。嗯，炉冷和空冷。炉冷它主要转变成柱光体，那个空冷是锁氏体。嗯，柱光体的，嗯，柱光体的硬度比锁氏体要小。硬度要小，对，啊、所以那个空冷的话，它的因为形成了锁氏体，它的硬度要比炉冷达到的硬度要高。嗯，对了啊，那就水冷和空冷你来比较呢？嗯，水冷的话，它因为生成了马氏体，因为马氏体是一种那个高硬度的像，它比锁氏体的硬度又会高，所以它那个水冷形成的那个硬度要比炉冷和空冷都要高。嗯，好，请坐下啊，简单哈 啊，这位同学后来啊，经过讨论，他后来啊，回答基本上正确的了哈。那么我们看碳十二钢啊，在750度加热的时候，炉冷、空冷、油冷、水冷，随着冷却速度的提高，我们发现它的硬度是增加的啊。大家看到 HB 啊、HRC 啊，这个数字上我们都看到硬度是越来越高啊。那么原因是什么呢？对于炉冷和空冷。它得到的组织是珠光体加二次生产体，锁氏体加二次生产体。那么二次体转变是珠光体类型的组织。那么我们看到空冷啊，它是锁氏体加二次生产体。这个锁氏体的成片呢，比珠光体的成片要细啊，所以它有一个细径强化啊这样的一个的原因啊，使得它的硬度呢得到了这个提高啊，得到提高。那么从水冷和空冷、炉冷来比较呢？我们看到水冷它得到了马氏体组织啊。那么这马氏体是个这个固饱和固溶体，它的硬度是非常高的啊，所以呢，它的组织决定了它的硬度啊，组织决定。那么油冷呢，介于这两者之间，介于珠光体类转变的和这个马氏体转变的，它是曲氏体加马氏体加二次生产体加残余二氏体啊，所以它又有曲氏体啊，珠光体类型的组织组成物。又有马氏体啊，这个马氏这么这样的这个组织呢，那么它介于马氏体啊，就水冷以后的组织和空冷啊，这个这以后组织啊，这个两者之间的硬度啊，等等。好了，那么刚我们经过讨论呢啊，我们看到了啊，它的不同的冷却速度啊，对同一种材料啊，它的硬度的这个影响的规律啊，我们看到冷却速度越快呢，一般的来说呢，它的硬度呢就越高啊。好，我们讨论下边的问题哈，淬火加热温度对钢的硬度的影响及其原因啊。那么我们看到淬火加热温度四氟化钢是两种，一种是860度，一种是750度。碳十二钢加热温度也是两个，一个是750度，一个是860度。那么你根据这两种不同的温度，经过水冷以后，都通过水冷以后。啊，我们可来比较它的硬度，你看它有什么规律啊？你来说一下它是什么原因啊？什么原因？好，下面请哪位同学？好，这位同学。我认为那个对于亚共锡钢而言，那个随着它那个温度的那个上升的话，它的那个硬度也会上升。主要原因是因为它那个随着温度的上升，它那个结构里面所含有的那个铁素体的量会减少，所以使它的硬度升高。然后，而那个过共锡钢的过共锡钢的话，就随着那个温度的那个上升，它的那个硬度值是下降的。这是因为随温度的上升，它那个吸出来的那个铁素就是那个渗碳体会减少，所以说它的硬度值就会下降。嗯，好啊，这位同学回答基本上正确啊，就是老师再来说一下哈，四氟化钢。它加热温度现在我们看到有860度、750度两种温度哈。那么在860度水冷以后，那我们看到它的硬度啊是40HRC 啊，4HRC。而在750度时候呢，水冷的时候啊，我们看到是55HRC 啊，55HRC。在750度水冷时候呢，45HRC。那么我们看到55呢，可能大于45，所以是860度水冷时候它的硬度高。原因仍然我们从组织这个角度来进行分析啊。
我们看到750度水冷以后，它的组织是铁树体加马氏体，860度水冷以后，它组织全是马氏体。那么由于铁树体像是一个非常软的这样的一种像，所以它在组织里边出现的话呢，它整个降低了这个钢的这个硬度啊，硬度。所以我们看到750度钾的时候，它的硬度呢，它就是要啊这个低一点啊，和860度相比，那么它要低一点。那么这两相区随着加热温度的升高啊，比如说我750、760、770这样往上升高的时候，那你可以看到铁树体量呢是逐渐减少的，那么它的硬度就会逐渐的往上升上来啊，升上来。好，这是我们看到是45号钢在不同的加热温度下它的硬度的变化规律。碳十二钢我们看到有两个加热温度，750度和860度啊。那么我们看到从这个值看的话呢，是750度啊水冷以后它的硬度值是在66 HRC 啊。那么在860度上呢，它的水冷以后它的硬度只有61 HRC 啊。那么我们看到呢是860度水冷以后的硬度低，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啊，我们看到860度水冷它的组织是马氏体加残余奥氏体啊，而750度水冷它的组织是马氏体加二次渗透体加残余奥氏体。那么我们比较一下这两个组织啊，我们发现呢750度水冷以后它的组织里面二次渗透体，二次渗透体大家知道是个硬度非常高的这样的一个项啊，它的存在呢可以提高钢的硬度，而860度它没有二次渗透体，所以它的硬度就比较低。另外呢860度加热温度比较高，得到的马氏体呢就比较粗，比较粗大啊，所以降低了它的硬度啊，降低。另外呢在加热到860度的时候呢，所有的碳都融入了奥氏体，所以奥氏体的含碳量比较高啊，含碳高。那么它在水冷冷下来得到这个马氏体的过程中间呢，它有比较多的残余奥氏体保留下来，而残余奥氏体是一种硬度不高的组织组成物，它在组织里面出现呢也降低了它的硬度啊，也降低了啊。而750度水冷虽然它也有残余奥氏体，但是因为高温的时候奥氏体中的含碳量比较低，所以这时候残余奥氏体的量呢不多啊，所以呢我们看到呢它的硬度呢就比较高啊。所以我们从这三点来考虑啊，一个就是二次渗透体的量啊，一个是有一个是没有啊，一个是马氏体它的晶粒的粗细啊，750度的细，860度的那粗啊。另外的残余奥氏体的量啊，残余奥氏体的量，一个残余奥氏体量小少，一个残余奥氏体量多啊。那么这些因素啊，影响了啊这个水冷以后啊它的这个硬度啊硬度。好了，这是我们讨论的啊第三个问题了哈。那么下面问题是碳含量对钢的硬度的影响及其原因。也叫碳的质量分数啊。那么现在我们是两种材料，一种是45号钢啊，一种呢是啊这个碳十二钢。那么这两种钢啊，这两种钢含碳量是不一样的。那你可以看到它在加热，一个加热到860度，一个加热到750度啊。那么我们给它用同样用炉冷或者用空冷或者用油冷水冷，你来比较一下它们的值，你看一下它的规律是什么，那么你简单的来描述一下它的原因。好，下面我们请哪位同学来回答。好，哪位同学？随着碳含量增加硬度是增加的。你看这个规律就马上就看出来了是吧？啊，在同样的条件下，冷却条件下，比如说我这个都来讨论炉冷，都来讨论空冷的时候哈，那么我们发现的碳含量增加啊，它的钢的碳含量高的话呢，它的硬度增加，原因说一下。因为那个碳含量是跟它的组成项有关的。嗯，它的碳含量越高的话，硬度较高的那个铁三碳的含量就越多。嗯，而铁树体的量就会下降。嗯，所以说硬度，而那个硬度是小于那个铁三碳的。嗯，所以说随着碳含量的增加，然后铁三碳的量增加，硬度也增加。啊，好，它这是一个原因。从它里面的组成项啊，亚功锡钢里面有铁树体，那公共锡钢里面有二次渗透体，那么随着含碳量增加，二次渗透体的量会增加的啊。那么亚功锡钢的铁树体量就会下降的啊，这是硬度它就升高了。那么在水冷的情况下呢，都没有铁树体了，你看看情况下
水冷，在水冷的水冷的情况下，那个在过共吸缸中碳含量增加，它会产生二次生态体。嗯，所以说它硬度会增加。好，一个是二次生态体量的增值啊，在过共吸缸里面携带含碳量的增加，那么二次生态体量会增加，所以它的硬度会增加。还有原因呢？再看一下组织。你看四十五号缸八百六十度水冷的组织是什么呢？是回光，是那个马氏体。哎，马氏体。那是碳十二缸七百五十度水冷的组织呢？是马氏体和残余二氏体，还有二次生态体。对了，你刚才讲到它这个过共吸缸它出现二次生态体，所以硬度高。那你从马氏体的角度来讨论一下呢？从马氏体。这两个马氏体有什么区别？嗯，它的马氏。那个低碳，碳含量低的话，它马氏体的碳含量也低，它硬度也低。嗯，好，请坐下啊。他基本上回答正确了哈。我们考虑这样几个问题哈，考虑这样几个问题。因为如果大家都是炉冷或空冷的情况下，那它组织就是有些珠光体类型组织，再加上亚共吸缸呢，就加上铁锁体；过共吸缸呢，就加上二次生态体，对吧？那二次生态体的硬度比铁锁体的硬度要高，所以呢，肯定过共吸缸它的硬度呢啊，就要比亚共吸缸来的高啊。亚共吸缸里面出现铁锁体了，那它这是二次生态体啊，是吧？硬度就高。那么都用水冷的情况下，我们再来比较一下呢，发现也是啊，碳质量分数高的这个碳十二缸啊，它的硬度呢要比这个四十五号缸的啊这个硬度啊要来得高。原因是我们看到有几个原因，一个我们看到水冷以后，它组织里面都出现了马氏体，那么四十五号缸的马氏体含碳量就比较低啊，因为我们加热到八百六十度，它含碳量大致就是0.45%啊，所以叫中碳的。啊，这样的马氏体啊，中碳马氏体，而碳十二缸的加热到750度的话呢，它的碳质量分数，马氏体里面碳质量分数超过了0.8%，啊，所以它是一个高碳的马氏体。那么高碳马氏体的话呢，要比中碳马氏体硬度要来得高，所以它的组织这种的这硬度就显得比较高了哈。另外呢，我们看到碳十二这个缸水冷以后，它的组织里面还保留了二次生态体，那么这也增加了它的啊缸的硬度啊缸的硬度。好，我们从它的组织啊来看啊它的这个性能啊。所以你看啊，我们通过这个讨论啊，这个例子啊，你可以明显的看到啊，一个材料它的成分决定以后，就决定它的工艺啊，加热温度、冷却速度等等啊，有没有回火的。那么通过这样的热处理以后，那么我们可以得到不同的组织，那么不同的组织呢，就反映出来不同的性能啊。所以我们讨论性能的时候一定要联系它的组织，讨论组织的一定要联系它的成分或工艺啊，这就是我们这门课程非常重要的这样的一条规律啊，成分、工艺、组织、性能，以后我们还要讲到应用啊，应用。好了，我们把这个问题呢啊基本上讨论过了啊，讨论了啊。下面一个啊，我们看回火温度对钢硬度的影响及其原因啊。好，我们请这位同学啊来回答一下。嗯，那位同学啊，这位同学来回答。回火的温度越高，所得到的这个的硬度就越低。嗯，对，它的规律啊，在我们这表上一看，回火温度越高，硬度就越低。好，你解释一下原因。因为这个回火温度的升高，使它这个组织发生了变化，使得得到的组织的这个。应该是精力变大，所以它这个硬度就变低。嗯，好，他基本上回答了。那你从组织的变化再来看一看，除了它的精力粗细变化的话，还有组织的本质有什么变化没有？这个回火温度越高，所得到这个组织的这个硬度越低。嗯，就是。由马氏体就随着回火温度的升高，它组织就从马氏体变为回火马氏体和回火驱氏体，以至最后到回火锁氏体，硬度逐渐降低。嗯，好，先坐下啊。对了哈，它从组织的角度来分析，我们看到，要说四十五啊，刚举个例子哈，那么我们发现水冷以后得到马氏体，然后我们二百度、四百度、六百度进行回火的时候呢，发现它的组织回火马氏体、回火驱氏体、回火锁氏体。
这是他讲到随着回火温度的升高，马氏体呢啊分解了，变成了这样的一些组织，那么它的茎力呢逐渐的变成粗大啊，逐渐的粗起来了啊。那么随着温度的升高，马氏体的分解的就越厉害啊。本来是一个马氏体组织，固饱和固溶体，它的硬度很高啊。那么200度回火马氏体，它里面吸出了部分的碳化物啊，这个畸变量减少了，所以它的硬度下降了。温度再高一点，它回复这个400度回复曲尸体了，那么这个里边的吸出来的碳化物进一步长大了啊，聚集起来了啊，变成非常细小的点状啊，点状，这是它的硬度呢就要降下来了。到了600度进回复，它这些小的碳化物逐渐长得比较大的了啊，而且它的这个马氏体的形态已经完全消失了，铁树体了。那么铁树体又发生了再接近呢啊，这时候呢总的硬度呢就往下降下来了啊，降下来。好了，那么我们看到呢这个回火啊，这个对它的这个硬度的影响啊，影响。下面我们讨论第二个大问题哈，什么是钢的脆透性和脆硬性啊，你去解释一下什么脆透性，什么钢啊脆透性。脆透性的好坏对钢热处理后的组织和性能有什么影响啊，你来叙述一下它的影响是什么。比较下列钢中的脆透性和脆硬性的高低，我们现在呢给出了四个材料，你来比较一下啊，从高到低排一下，脆透性哪一个最高啊，脆硬性哪一个最高。好，我们请哪位同学来回答。好，这位同学来。先回答哪个问题？先回答钢的脆透性。什么是钢的脆透性？钢脆透性是说，按照国家标准，它那个每种钢，它有它不按照那个尺寸，记得进行那个水冷，然后看它在不、那个能够脆透的那个厚度，就是它那个脆透性。就是可能还不对了吧？说的什么是脆透性？脆透性就是脆火形成马氏体的能力，叫钢的脆透性。啊、哦，钢在脆火的时候能够形成马氏体的这样的一个能力，是吧？这叫做脆透性。这就对了啊，这就对了。脆硬性呢？脆硬性是钢脆火后硬度会大幅度升高，能够达到最高硬度，钢的脆硬性。对了，钢在脆火时候啊，我们能够达到的最高的硬度，这种我们就叫做脆硬性啊。这硬度是越高的，是脆硬性就越好，是吧？越好。好了，你看脆透性的好坏对钢制处理和组织和性能有什么影响呢？脆透性好，脆透性坏，这组织有什么不一样？性能有什么不一样？它的脆透性好的话。那个形成的马氏体的脆透性，这个问题我还是请其他同学回答吧。好，来先便让这位同学回答。好的，脆透性如果好的话，它那个钢的表面生成的马氏体的厚度就会大一些，然后它的钢的硬度和强度就会好一些。如果脆透性差一点呢，它的表面形成的马氏体的厚度就会小一些，然后钢的硬度就会差一些。啊，你是这样理解的哈？我看看另外的同学来回答一下，来请后面那位女同学来回答一下。你看呢？如果脆透性比较好的话，同样情况经过调制处理以后，可能就会生成一个整个截面都是回火曲尸体的一个比较均匀的强度都比较高。回火锁尸体啊，对了啊，那个比较均匀的强度比较高的那样一个那个弓箭。然后如果不是那样的话，可能只有表层是那个回火锁尸体，但是中间还是强度比较低的那些其他成分，然后整个不均匀的，然后整个弓箭强度也不好。对了哈，这位同学就回答对了哈，请坐。他讲到如果这个脆透性好的钢，将来我们经过脆火在高温回火进行调制处理的时候，它的截面上的组织是均匀的，都是回火锁尸体，
这样的话呢，从表面到心部啊，它的硬度啊、强度啊都是比较均匀的啊。如果脆弱性差呢，它可能表面将来经过淬火加高温回火以后得到了回火锁丝体，那么它的心部可能是其他的原来还是一些片状的组织，那么影响它的这个啊这个强度啊影响。好，这基本上啊这道问题我们基本上弄清楚了。那么下面我们请一位同学来回答一下，我们现在有四种不同的这个啊材料啊，我们看到呢有碳八啊、四零铬、二零铬锰钛，还有四零啊四零啊，我们看到有这四种钢。那么你来比较一下它们的脆弱性的高低，线速高的或是低的，脆硬性的高低，线速高的或是低的。好，哪位同学来回答？好，这位同学来回答。那个就先从脆弱性从高到低是，二十铬锰钛，然后到四十铬，然后到碳八，然后到那个钢四十号钢。嗯，好。这原因主要是那个脆弱性主要有那个合金元素决定，然后合金元素越多，它的脆弱性越高。然后碳八和四十号钢呢，主要是有那个这两个都没有合金元素。嗯，然后是。碳的因素影响的话，就是亚共锡钢的话是亚共锡，就是共锡钢的那个脆弱性是最好的，然后越接近空锡钢的它的脆弱性就高一些。嗯，好的啊，回答正确了啊。下面看硬脆硬性，脆硬性从高到低是碳八，然后四十铬，还有四超钢，然后最后是二十铬锰钛。嗯，脆硬性主要由那个碳含量决定，含碳量越高的话脆硬性越高。嗯，四十铬和四十号钢的话，四十铬有个合金元素，我觉得它的那个硬度会高一些。哦，对了，嗯，你好，我们还没学到合金元素对钢的作用是吧？啊，但你已经判断出四零铬的要比四十号要高一些哈。好，请坐啊，请坐啊，他回答完全正确哈。我们首先看这个啊，这个脆弱性啊，脆弱性决定脆弱性的主要的因素就是合金元素，而这些合金元素要能够是稀缺性往右移的啊。那么它的量越多，那么脆弱性就越好；它的种类越多，它的脆弱性越好。我们现在比较这四种钢里边的二零铬锰钛，我们看到它的合金元素铬和锰是啊能够。提高啊它的脆弱性，它非常容易啊加热时非常容易融入二十体，那么使稀缺性右移，所以提高脆弱性。这个碳呢，它的这个咱们现在还没讲到呢，下边我们会学到的啊。这个钛和碳结合成为一种碳化钛啊，它的这个分解温度比较高啊，在通常这个加热温度下进行处理的时候啊，那么这个碳化钛它不分解，所以这个碳对这个提高脆弱性真的是没有什么作用了啊，没作用。那么四零铬呢，它含有铬，所以呢这个钢呢虽然比二零铬锰钛要脆弱性要稍微小一点，但是比碳八和四零呢啊四十号钢呢要高一些哈。那么从碳钢相比，碳八和四零这俩相比呢，就跟这个碳的质量分数有关啊。亚共锡钢随着含碳量的增加，稀缺性是逐渐靠右的，也就是说过了二十体就更加稳定的啊。那么碳板呢，它就在最右边了啊，所以它的这个脆弱性呢，比四十号钢呢稍微要好一些啊，所以我们是这样的一个排序啊。脆硬性呢，就是跟它的含碳量有关，含碳量越高，将来我脆增这个啊马氏体的硬度就越高，所以它的脆硬性就越好。另外呢，它还跟合金元素有关，有一些合金元素啊能够形成一些碳化物，那么在钢里边呢也能够起到啊这个提高它的硬度的作用啊。所以它的排序是碳八、四零铬、四零、二零铬锰钛啊。我们看到呢，它的脆硬性呢啊，就是按照这样的规律啊，这是排序的啊。好，下面我们现在啊，这个休息一会儿啊，休息一会儿啊。那么下面我们就接着再进行讨论啊，进行讨论。